这是一个耶稣基督用伊的活命，用伊的这个宝血所赎回的。所以咱毋是亲像一般的俱乐部，毋是一般的团体的会员，有交钱就加减参加，无交钱就退出。这是一个生命的连结。所以牧师煞接要用团契人生的主题，甲咱三甲来学习。这是一个真严肃的课题，是一个基督徒迄个上根本伫地面上的圣会一个上要紧的态度。所以咱分享之前，咱大声来做祈祷。主啊，主的上帝，感谢你，感谢你施恩赐福伫阮遮的众儿女，伫你的百姓。阮做伙伫富强教会来经历这个团契的生活。主啊，阮既然是你用重价所来赎回的，是你用宝血甲肉体的付出来拯救阮的，阮都要真明白阮这个宝贵尊贵的身份，也通好用行做、用生活来见证这个身份。主愿你也互阮学习要安怎做伙伫富强教会助你所设立的圣会来三甲学习，三甲来领受这款的祝福。愿你通过你的话来勉励阮众大家。感谢基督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今日的主题叫做竭力来经营群体生活。咱伫这个月中间有几摆，咱用标杆人生来做学习。中间的第二个，咱受呼召，诚做基督徒咱上帝爱咱做的人生的目的。第二个阶段，就是我要安怎认真伫主的圣会内面来活出这个主的大家庭的款式。那这个观念，咱再搁一遍来厘清。第一就是讲，团契毋是咱所讲的这个一个有名称的这个组织，伫遐才叫做团契，是咱基督徒伫圣会内底，伫主所呼召、所设立的圣会内底，做伙甲基督徒彼此的生活，这就是叫做团契。当然嘛是有一个实体的名称，比如讲妇团契、咱的常年团契。所以若要讲较明白，就是讲，好，我伫常年团契，甲遮的长辈有真好的团契生活，安尼意思就出来啊。我伫妇团契，我伫妇团契内面有好的团契生活。所以咱即马有诶已经改做小组，改做牧区啊。你想讲，你我都毋免团契啊？毋是这个意思。会使个用同款的话连接。我伫以赛亚牧区，甲遮的牧区的组员，我有真好的团契生活。我伫所有的团体，包括咱侍奉团体，拢是有好的团契生活。所以团契人生就是咱伫第一个阶段叫做敬拜人生，过来是团契人生。咱今仔日所要讲的主题是讲，但你既然属伫圣会一份子，你属伫这个上帝所呼召伫地面上的家庭，就是上帝圣会一份子。你免怎好好来经营，你免怎参与伫这个服侍，互这个群体生活充满着活力，充满着见证，充满着上帝的恩、上帝的新者技术，安尼才会通对这个社会做见证。咱拄则有读两位的圣经节，一位是雅各书3章16到18节。这段是一个提醒，讲因为咱伫这个组织团体内底，人的组织就难免有迄个嫉妒、自私、混乱，甲逐项的歹所行。所以从早前新约时代，教会大家拢都真清楚明白讲，伫咱正人的伫圣会组织，这个无什么奇怪，因为咱人要阁是伫罪人，伫这个肉体的合制下面，难免都有这方面的困难。所以伊讲，就安怎呢？对顶面来的智慧，
哦，咱毋是靠人，咱知影讲，伫极权的国家，咱拢真清楚，北韩伫中国，你毋免讲，你有你家己的意志，要做啥就做啥，你轻重无好势，就被失踪啊，你都毋敢做这做迄啊。但是伫教会团体，毋是用严吓，也是讲用迄款武力的控制，毋是啊。所以咱都爱对上帝来领受智慧，什么智慧呢？伊讲纯洁，过来是和平、温和、有度量、充满慈悲，过来熬结好果子，无偏私、无非假。这种种的好品格，拢毋是用人的单纯的修养做会到，是上帝所发的智慧、圣神所带来开力。才互咱人安怎呢？18节讲，用公义促进和平的人，用和平也的政治所结的果子。所以公义毋是随随便便落来，是你有一群人，伊持守这个和平，而且用和平来压政治所结的果子。所以你就通知影，伫主的圣会内底要经营，毋是讲一个制度互你，就家己运转真好势。是伫内面的人一直在更新甲上帝的属灵的关系，来靠圣神的能力来促进这和平，来促进这个群体的生活会通更加水、更加美好、结好果子。第二个圣经节是伫以弗所书4章1节到48节，是咱真实的经节。伊这段就是咧讲，咱要受上帝呼召。保罗伊关于加勒，所以伊安尼讲，伊讲做一个为着主做受犯的人，我考劝恁，既然恁受上帝呼召，行为就符合伊的呼召。这句话就是拄则我开始讲，我加做一个会员，毋是一般什么全年的会员啦，Costco 的会员啦，是家乐福的会员啦。我有去甲你买，你就要甲我感谢我无去我无去，你也毋通甲我安怎？但是咱伫基督徒内面，保罗讲恁既然上帝呼召。这个会员是上帝予你的身份呢，是用十字架甲你吸引的呢，所以你就爱所行所做爱符合伊的呼召。就像我是一个团体会组织的成员，我行做都爱下这个成员的标准嘛。比如讲咱较容易看到的，像咱的公务人员，迄公务人员，你就有一个规章你伫什么所在咧服务？你所做都爱下你的规范啦。若无咱顶司会甲你处分呢，会甲你记告呢。咱基督徒，保罗讲，咱行为就符合伊的呼召。甲拄则雅各书类似啦。你要安怎伫这个群体内底？我会行做讲话一寡设法的事，拢会当下伫呼召呢。伊讲凡事就用谦卑、温柔、忍耐，用听互相来宽容，佮用和平互相联系，安怎尽力？尽力的意思是讲无保留的就对啦。规个整个付出的，是为着要保持圣神所赐的合一。请会记哩，这是圣神所赐的，毋是牧师规定的，也是小会讲，咱就安尼，是咱。谦卑来求讨，谦卑来领受圣神，讲恁爱用什么来做合一？毋是降服伫一个极权的统治的权威内底的合一，毋是留伫一个安尼有钱就是大爷，伊出钱我就听伊话，即款的合一是用圣神做规矩。用圣神所呼召的合一，然后这段话咱也是真实啦就是讲，因为咱的身体只有一个，这是上帝所予咱基督的身体，咱这个圣会是基督的身体，身体只有一个，圣神只有一个，因为上帝叫咱要咱愿望是一个，这是保罗真宝贵的教示。咱进前拄好，咱的东龙牧师都是带咱这兄弟用足油的。迄个讨论用足长的时间，就是咧研讨这本以弗所书。所以有知识无够，伊就是讲叫你爱做啦，你都爱尽力、极力
来促进和平啊。所以我知识有够，安尼也无够个，是你爱甲执行出来。所以啊，你即位，咱一直伫即个月中间咧讲起即个标杆人生，即个聆听研讨的计划。但是即位，咱最近，咱对3月嘛开始，咱的即个文图学校，文图学校呢，这是咱第一届第一期的这学生啊，牧师甲因鼓励讲，恁是黄埔第一期的呢，安尼是革命军第一期的，意思讲，咱的教会用这套系统，要来栽培一群下主所用的文图，毋是较早，咱的训练无够，我意思讲，咱一个新的时期，就有新的一个基础，这就是咱一个教会有一个文图训练的一个架构。咱知影讲，咱台湾迄教育部为着要设计各级学校的课纲，捌听过课纲迄是进前是冤家仔呢，因为呢，你的课纲的方向若毋对，你教出来学生观念就错误呢。特别因为咱都有一寡较属于迄个国家意识的问题，历史传承的问题，所以高中国中有一寡迄个课题呢，国文的课题啦，历史的课题啦，哇，一大人就伫遐争论甲，无定来讲要通过毋通过，迄就是讲我后摆要教出来学生是啥物？咱这本标杆人生，就是咱的这个文图学校第一期的迄个标准的教科书。但是咱的教会是讲，以早呢，咱无一个完整的学习，所以咱的教育组毋则伫年初开始讲，各位兄弟啊，咱虽然这是为着文图学校的第一期的这个教科书，但是咱的会友嘛真需要来了解，所以就鼓励咱大家买一本真好读嘛真丰富的册《标杆人生》，这是第2版啊。咱销几100本表示讲咱兄弟大家你我，咱拢做迄个读，做迄个研习，然后牧师搁伫讲台顶，甲迄个重点鼓吹。你目的毋是讲咱要听一个新奇的什么故事，听什么新奇的论点，是讲咱要落去真实际，咱的等于咱的标准课程，你到伫即文的基督徒，你的灵命都爱到什么款的品格，就是亲像咱讲的课纲，我国小有国小应该有的学习，国中有国中的学习，然后人甲你讲，你读到倒位？我读到国中，你就普知影讲这个人读到国中，伊应该基本啥货，用英文你上要 ABC 会晓的啊。所以这个物件，就是咱兄弟姊妹邀请咱大家做伙加入。所以基督徒毋是只干那一种安尼有也好无也好的，是你通过拄则咱所读的圣经，你加入伫即个生活内底，你第一个心态就是我愿意接受，愿意接受即个造就，愿意接受即个栽培，愿意接受即个成长的呼召。所以咱3月呢，咱是人生的第2目的，就是上帝塑造你。要为着上帝家来活，这是咱的总主题啦。咱也该用一个较简单的名称，叫做团契人生。咱牧师定来讲，意思讲牧师你叨念，毋是啦。咱有一个观念，就是讲烙印，烙就是讲像一块铁啊，烧烫烫咱知迄个牛群为着要认讲这是恁兜的牛，阮兜的牛，迄个师傅就爱甲块铁啊。烧啊红起去怎啊？甲迄个有诶是这头壳牛的头壳去，也是牛角，也是牛耳，就甲钉落去安尼咱意思是讲，有真侪财物知识是拢真丰富，毋过即个基本的，就一直爱甲你，就是讲无嫌麻烦，一直甲你讲，互你感觉讲有影都对，这就是，我拢真理解啊，毋免搁解释安尼。好，团结人生，咱拄有讲，咱的教会楼开去大去跳5项，这是第2项团结。团结交谊，彼此相听，这是咱的迄个一个标准，就是咱5项的人生目的。老早就是礼拜堂起好，咱的中级兄弟，咱的小会员都已经认定，这是咱
富强教会基督徒所要追求的。这毋是牧师新发明的就对啦。但是我有2、3张图，互你搁较了解讲，这5项有甚物款的功能伫咱中间一间圣会这是有迄个阶段性的，所以牧师直接甲用起来就好这5项这5项就是标杆人生的5项人生的目的咱就看见讲有培育，顶悬有培育甲敬拜，下面呢有咱的团契，过来咱侍奉是要对世界来做见证，然后咱传福音就是要互人来进入到你圣会，所以这5项目的，无论是咱楼骹所迄个跳也是用这个方式来呈现，就是有敬拜有这个团契，过来有侍奉、有培育、有宣教，这是一个完整的基督徒的培育的过程中间，你逐项拢有持守着。搁这个图嘛，真好通理解这个是标杆人生，咱台湾咱讲国球啦棒球，你也看到这又是一个专利打。一个旅游你阁会让，互你更较清楚了解。这张图可能这字较细字啦，检采有机会咱甲印做一张小卡片一张纸，互你家己放伫你的这个标杆人生迄本册内底那注意看迄个乌的字有5个，有五个乌的图咱甲看一类是甚物呢？就是委身伫教会。这就是甚物？这就是你开始认捌主你就开始加入教会，就是团契的意思啦。团契人生的意思，咱中迄个斗手的所在，这就是敬拜人生，是所有这人生追求中间第一个目标。你要甲上帝建立一个美好的关系，然后一类是委身教会，是团契人生，然后你要阁走到二类，是甚物呢？委身成长，就是咱后个月要读的这个教育、人生培育学亲像基督。你要有成长，你要受造就，你要参加门徒训练，你要参加成人主日学，你要参加查经班，你要受造就，你要参加种种的训练，是因为这个不是教会要加予你的负担，这是上帝的呼召，这是上帝对你人生的目标的要求。然后你受造就操练了，你才会当走到3类，叫做委身伫侍奉。你有造就，你毋才会当侍奉，无咱的这个敬拜团逐摆中昼礼拜煞，大家走落去食饭枵啊，因阁徛伫遮训练规半点钟、1点钟，因为都爱受造就毋是讲徛咧就会晓唱呢。所以你委身成长，你成长好，你就有能力通带人敬拜上帝。迄个温哥才会出来，迄毋是讲天生的怎自然徛咧就会晓的啦，是你。伫暗中训练啦，咱咧讲歌、咧弹吉他、咧弹琴的，迄是一再操练，一再操练。是因为我有受到一个呼召，我要成做上帝的册用嘛。所以你侍奉了，你才会结果子啦。所以咱拢知影，咱咧讲球拍棒球，你拢知影。你外头走到3垒，到尾最后一个棒接杀，还是讲刺杀，哇，走到3垒叫做什么叫做残垒，残垒意思无分啦。所以有个棒球队哇，外交的拍，逐摆拢走到3垒，到尾就互迄个投手甲砍锁起来，哇，咱袂通转来0分。毋过有个人讲一个一垒的安打，佫讲一个盗垒，人伊到尾得分对啦。到最后叫做委身宣告本垒。所以咱到最后基督徒，你会得分。请会记哩，你基督徒的棒球的观念来讲，你若无走到本垒，你拢是假走的。你听有你有得分，有得分就是带人信耶稣嘛，有宣告。所以兄弟姊妹，这张棒球图可能有个姊妹较无咧看棒球，就较毋知。咱兄弟你袂使讲我毋捌一垒是啥，二垒是啥，3垒是啥。以后咱到年底的时阵，毋若记爱背金句可能连这爱背一个伊当知影讲咱富强教会的会友观念足清楚的啦。你都明白我咧做啥会安尼啦但这事实了，佫有几项
迄个物件咱看者就好，这就是咱拄则讲的这人生各方面的这个财物好来，当兄弟姊妹，咱把这道观念了，就是爱咱大家感觉有理，这是应该。咱的第一楼的大枝条拢裁好势啊！迄个看板毋是一日两日的，迄是永久的呢。可能后摆旧搁换一变彩色啊！那定，而咱这是咱教会所一直在追求一个基督徒的一个概念好，咱过来就是看讲有两个大方向，甲咱勉励啦就是咱安怎来经营，好好用一个上帝给咱智慧、能力甲信心做伙来。营造就对啦，起造这个群体生活，什么呢？你要为信，你要有付出，你要投入伫内底那兄弟姊妹，咱知影，咱兄弟姊妹中间迄个团契的交陪，只有圣神才会当做到。意思是咱毋是一个俱乐部，用比如讲，我若去健身俱乐部，我人这个内底设备足侪。运动器具、游泳、三温暖，我入去内底享受，我就让训练出我真好这个休闲的生活。咱基督徒的团体内底是靠圣神来创造门徒信徒中间真正的团契交陪。但是安怎呢？圣神是根据咱的选择甲威信来培养这款的团契。安尼什么意思呢？圣神有这个能力。但是伊一个前提，就是你有威信无？你有愿意无？你有愿意接受讲好？我是有车建伫即个位，咱教会的组织，你若看开一本好的手册，交内面，逐项组织拢摆甲真好势。意思是讲，这内面的名单，圣神伊准备要赏赐开力帮助咱。但是你若无威信讲好，这个岗位是我。欢喜受车欠要做的，我欢喜顺服。你若无做，圣神讲安尼好，安尼我的骹步到遮，等你啦等你开始要做，我才甲你做一做。教会一个关键就是这个所在，毋是圣神无法当服用咱富强教会，是圣神讲恁伫内底富强教会对牧师开始，才兄弟姊妹，恁到底有威信无啦？恁若有威信，你有欢喜奉献，我才要做工。所以，充满疼的基督徒群体需要上帝大权能。这大权能是根本上帝拢备办好所以加上咱的努力，威信咱才会做会到。所以兄弟姊妹，咱拢真清楚，是安怎偏偏台湾正教会，有的教会遐尼复兴，兄弟姊妹遐尼相疼。逐摆若在聚会中间，才会服侍兄弟姊妹。口甜、脸甜、心甜，充满着热情。但是有的教会冷冷冰冰，要交代那毋交代咧。做礼拜大家安尼无咱无呢，无气力，差伫倒。敢圣神无伫遐吗？就差伫你有威信无？你有清楚你的身份无？你有清楚你的呼召无？你有清楚你是一个会员？这个会员毋是普通的挂名的，是真真正正。爱要互主采用的，所以在经营真正的团契生活，你有时毋是讲的就做会到，讲圣神要帮助你做，毋是安尼一下就解决啦。讲你就爱有一寡较艰难的选择，而且有点仔冒险，什么意思呢？因为咱做伙一群人做伙咧做，都毋是你家己做咧，做伙做，伊的问题甲美角，伊内面的功课就来啦。因为咱是一群大家无共款背景的、无共款教育的、无共款个性的、无共款年龄的咧做伙，你敢毋免有一寡较艰难的选择甲冒险吗？所以下面有几项即个安尼邀请，大家做伙来学习。第一，什么呢？你要经营即个群体生活，用诚实来面对，毋是用安尼一寡。话术一寡安尼变一寡有诶无诶技巧，毋是坦白诚实。因安怎呢？真侪团契生活，拢会受迄个惊吓来破坏。其中有一寡成员，可能伊家己诶
行为行做有问题。意思讲，伫咱的组织内底，有人有犯罪啦，有人有做了无好啦。但是呢，咱常常想讲啊，好啦，这人的代志吼，咱就莫讲，啊，就互伊安尼到内底补人啦，啊，我都旁观者就好。但是伊讲安怎呢？有时咱的群体内面，有时咱爱坦白诚实，有甚物款的阻碍，有甚物款的违反着咱这个组织团体的成功的，咱来用主的话来勉励伊，迄叫做诚实啦。意思讲用诚实啊来讲坦白，还是讲用疼心来讲诚实话。因为人若一旦有罪伫这个团体内底，这就会成做一个破口，啊就成做一个阻挡，啊互上帝的工袂当实现。所以兄弟姊妹，这是咱人际关系中间上大一个难关啦。先第一个，搁咧参对咧，因为这个代志，咱一般人甲人中间上大的障碍。因为咱是讲，啊，就大家面笑笑，啊，就欢喜，啊，就安尼见面打招呼再见，安尼上好啊。是咱我都爱插你的代志咧。但是真奇妙，上帝爱咱伫遮受操练。我若犯罪，我做毋对，我有迄个义务讲，人对我讲调整，因为这是你伫主的圣会第一个品格的训练。因为这品格若无训练，你就亲像一个普通的团体，啊，无有啥物活力啊。啊，所以真正的契合，就是无论是咱知影讲婚姻、家庭、友谊、教会有坦诚，大家迄个心才有力。因为大家怎啊无分彼此，但这毋是简单啊，甚至是第一项。所以冲突有冲突，哈，有冲突，有冲突呢，有时咱爱好好处理。伫教会难免拢有口角啦，有意见的交流无共款啦。但是呢，咱妥善处理，会当好好面对彼此的差异，然后才会较亲近。咱拢知影，用一般咱较有的观念，就是伫家庭内底，伫夫妻内底，的确有真侪磨合嘛，有真侪冲突嘛。但是你若遐个代志无讲出来，你无坦诚来交陪。迄个物件放伫遐，你就冷去啊！因为你无坦诚相见，你无坦白来交代，你会引起一种冷漠，会引起一种疏离。但是有时会冲突，啊，比如爸仔囝吼啊，冤家甲啊，老爸爱安尼，囝安尼，啊，慢慢人讲不打不相识。经过迄个冲突，意见讲出来啊，老爸知影囝的意思，囝也了解老爸的苦心。所以，伫一个家庭有冲突，迄毋是一个奇怪的事，是你有好好去面对、去沟通、去互相了解无？基督徒的团体更较是安尼，咱都有讲，咱这是一个属灵的团体，我甲你无啥物金钱利益的关系啊。但是因为我降服伫圣神的呼召，所以我愿意接受，比如啊，牧师用主的听，甲你勉励。你袂讲，牧师你算什么人？我现在都爱听你。那你这句话讲出来吼，你就无属伫这个圣会组织圣神爱咱合一内面的一份子啊。因为你是一个疏离的人啊，所以这点是真重要。咱那既然有冲突，咱就要化解，用诚实来化解。因为咱用听来讲，人袂感觉讲你是一个要挑衅的，你是听我嘛，吼啊！你有这个困难，我甲你帮忙啊，啊，互你。人际关系恢复啊，吼！第二，除了诚实以外，这个群体的生活，咱这个团体，无论是小组，无论是团体，无论是整个大间的教会，咱爱谦卑啦。因为啊，当人骄傲的时阵，吼，人甲人中间就一个围墙起来啊。啊是讲我逐项我对啊，拢我讲的才是，你拢毋是，你无一个互相谦卑来对话，后摆真正这间教会就干啦，啊，就互伊去讲啊，我无爱插伊啊。啊，到尾若有一寡人挡袂牢，就离开啊啦。啊，牧师拢讲伊个，拢毋听人的意见，嘛有啊，即嘛，牧师讲都无人要听啦，拢是讲意思嘛。啊，咱家己来团契，咱的小组嘛讲意思。当你有谦卑的时阵，就咧起骄牛啦。谦卑就是表示讲，你愿意接受我，吼，愿意听我的意见，无管对甲毋对。啊，所以谦卑就是咱教会即个团契生活内底一个润滑剂。咱知影讲车若无沾油哦，轻叫。顶日哦，贾牧师甲我讲，牧师啊，
咱即只电动机车那骑叫我要转弯拢足奇怪，我若无感觉。伊讲啊，你耳孔歹啊，啊真正我就带伊去咱的电动机车行，互伊检查吼，迄人个师傅甲添油啦，甲整理，安尼骑就继续顺啦。咱基督徒更较需要用谦卑来做润滑剂，用谦卑来架这个桥梁，互遐芥末，互遐冲突会当化解。啊，所以谦卑的具体做法是啥物？你先承认家己的弱点嘛，吼，咱无讲圣经无讲先看无家己，就是表示讲毋通你逐项拢认为你是牛，你讲的才是对，而且团体就做袂落啊。啊，所以忍耐别人的短处啊短处啦，吼，接受别人的指正啊，而且将功劳互别人。伫教会这种群体内底吼，啊，逐项功劳拢你要让吼，到尾就无人要甲你同工啊，你听有无？哦，这个组织内底，这侍奉同工内底，啊，逐项拢是你咧出面，啊，拢你咧领迄个学老，啊，拢我拢毋是，这个团体就无法当成就，因为这个毋是一个利益团体嘛，这毋是一个公司甲工厂嘛，啊，所以咱有一句真好的勉励服侍同工的话，叫做什么呢？叫做啊，咱吼荣光归伫上帝，功劳让别人。啊，喜乐，我家己，这是咱一个服侍主的基本态度。毋通抢上帝荣光啦，但是功劳呢，分互咱的同工，互伊感觉讲我是受尊重的，我是受鼓励。但是你知影迄个代志成功，比如讲咱引带人信耶稣，哇，迄个快乐是你家己得到。啊，这是咱真具体的做法。所以谦卑毋是讲看无家己讲啊足猥琐，毋是哦，是较少想着家己啦。加想着别人，谦卑的人，伊会专心服侍别人，伊会想着啊，这个安怎，这个安怎，所以咱看见小组吼，有时真甘心哦，大家都真无用啊，听到讲某咪兄弟也是姊妹啊，去咧大医，啊去看医生，都赶紧少少的，大家做伙来，毋是你无用啊，毋是你毋是你用啊无代志，也是讲哦，你厝里的工作拢做了，是讲啊，哎哟，人咧艰苦，伊需要鼓励，咱先来甲完成，啊，这就是谦卑的意思。先想着别人，先看见别人的需要。兄弟姊妹，第三，咱伫教会团体内底，要经营这个好的群体生活，就是要礼貌。礼貌意思是讲，对人真诚意就对啦。啊，无共看轻，啊看悬无看低，啊嫌东嫌西。礼貌是尊重彼此的差异，吼，啊体贴别人的感受，而且容忍啊，想容忍。有时互咱生气的人，啊，有时啊，咱讲真怒气，真怒气。啊，伊安尼明明我讲安尼，啊，伊甲我做安尼，我心情会受影响。但是呢，基督徒要安怎有礼貌，就是靠圣神的规律去包容，甲你观念、想法、做法无共款的人。咱讲五期进头都无平等啊，啊，咱平平会友中间兄弟姊妹做伙，那有可能逐项拢共款的啦。啊，所以呢。有诶代志你做足辛苦，啊有诶代志哦，伊咧做足困难，啊就互相帮补嘛。啊，我定下讲一个例吼，我前囡仔时代就伫教会咧出入，因为阮兜吼伫教会隔壁，所以哦，遐圣诗诗歌吼，袂晓唱嘛，听做哪摆啊？啊，所以有感觉讲有时若教会咧唱歌哦，家己咧唱，毋是讲咬啦，是讲啊都足简单咧，啊真好唱。有时看到有诶兄弟啊姊妹，哇，一个歌唱诶唱无落来。啊，音拢袂准，有时你会想讲，先改想讲，啊，连这也袂晓诶，你会骄傲就出来啊。后来发现讲，啊，人伊若初信尔，无像我对细汉就听这个诗歌，听啊，吼，还耳孔出油啊咧。啊，所以你要包容啊，你要包容人的不足嘛。啊，人伊一条歌，无一定伊听就感动啦。啊，你听100条歌拢无感动，啊，你啥较搞啊？因为你已经靠熟去啊，你敢知？逐条歌你拢会晓诶，啊，就看无重视呢。我听最近定听到姊妹兄弟啦，因为牧师我毋知啥物原因哦。若入去听到敬拜赞美啊，我规个目屎都流出来。哎呀，一条歌互你流目屎，比你唱100条歌无感动，倒一个较好。这就是圣神的做工。你要谦卑，你要有礼貌。所以真正的群体是知影安全，甲人分享伊的
疑虑啦，我有啥物疑问，也是惊吓，唔惊互人论断，这是真重要。特别咱伫小组内底，拢一直在强调互相约束。这是什么意思呢？若讲较白，就是讲，我伫小组内底，一群人对我真尊重。我讲我的艰苦事，甚至讲我的见效事，比如有的翁仔某冤家，我来小组内底就讲，哎哟，我咧头家哦，安怎，讲一大堆。伊啥敢讲？伊相信你嘛？相信我讲了，你会甲我安慰嘛？你会甲我指点嘛？你会甲我提供意见嘛？假使呢，我若对这个团体无什么信任吼，我哪会要讲？我讲阮兜好事就好啊，啥歹事要讲互你听。所以，这个群体有安全，我会当好啊分享我的担忧，我家己的困难，因为我唔惊互人甲我论断。兄弟姊妹，这内容是真丰富。我问讲，你若有机会，标杆人生好啊，甲读，你会比牧师读甲你讲的搁较丰富。第四，这个嘛是一个真重要的观念，就是群体生活，你若要好啊经营，你都要有这个保密。你的嘴吼，爱甲天好调，安怎讲呢？就是讲，你伫这个群体、伫团结、伫小组内底。你是受接纳甲保密的环境内底，人才会愿意拍开心门啦，分享家己内心深处的需要、伤害甲措施，这是要紧。咱最近无流行讲重要，咱讲三摆，重要，就是保密啦。吼，咱讲嘴爱足口嘴，袂使后白讲。所以咱有咧祈祷的大祷单。咱常常拢会讲，你即个有需要互人知无？你若要互人知，阮就甲你公开；若无爱互人知，阮伫密房内底推你祈祷就好。啊，这就是一个保密。保密若无成功，这个小组就破功啊啦！吼，你免想要搁互这个小组会成长，因为大家都惊嘛，惊我就讲一寡有诶无诶，吼，一寡无重要诶，讲较多诶。啊，我昨昏去倒去佚佗，啊，我可以买什么保险公司，买一个物件较俗。有影啦，讲了嘛袂歹啦。但即个物件伫小组讲这会自救袂？啊，你都去一个所在去采购会议就好啊。啊，所以保密是要帮助咱，甲你的心门拍开，因为你要受医治，因为大家人关心你，替你祈祷，安尼即个重要。所以咱讲闲言闲语啦，会带来伤害、纷争、破坏团体生活。最后一个啊。军团体生活就是爱定互相联系、互相交陪，所以定期啦，啥叫你都爱逐礼拜来小组。你爱逐礼拜来参加聚会，就是爱定期、爱足频繁的。所以咱有时咧鼓励吼，啊，贾牧师顶日嘛有邀请讲，你今仔日看一下，你的小组内底什么人无来聚会，毋通讲啊，这因兜的代志，我要关心伊，是安那你无来，不一定人伊拄啊有拄着大合有困难，也是拄啊艰苦。啊，所以你关心就带来啊，这小组的热切吼，啊，所以定期甲你的小组。那最后啊，时间无啥够，但是我爱甲这个主题讲好了，就是咱爱做伙来维护教会合一。拄则咱讲，咱是正面的对吧？正面的要促进嘛，吼，促进你爱诚实，你爱谦卑，你爱保密，吼，啊，你爱联系。但是另外一边，咱的标杆人生内底一课甲咱讲，咱都爱尽力。来维护教会合一，因安怎呢？持守教会合一的重要，圣经新约圣经一直强调，特别保罗讲足多，因为上帝爱咱经历彼此和谐甲合一。合一是团契的灵魂呐，是咱小组的灵魂。你若甲破坏去，这个法利科牧师讲就亲像吼，甲基督的身躯立心中挖起来，像你这位，无心中是要哪挖啦？靠叶靠毛，结几个月尔啦。心脏若摕起来，这个就无活命。因为三位一体的上帝就是上好的模范，因为上帝用谦卑听，看无家己，互咱学习这个和谐美好的模样。当兄弟姊妹，圣经甲咱讲6项的建议，牧师紧搁一遍来复习。第一，咱要安怎互这个教会合一呢？第一是专注伫咱的共同的所在，毋是相差的所在。
人讲和而不同，就是咱大家拢有彼此的差异，但是咱摕到迄个和的部分，共相共的部分，做伙来拍拼。啊，你有差异，我甲你尊重，吼。但是咱做伙用和，大家合一的部分来讲。兄弟姊妹，有几项的提醒，上帝互咱大人有差异，这是足自然的代志。咱拄也无讲身份背景，包括种族拢无共款呢。咱台湾有几族你敢知影？算袂了呢。咱讲有四大族群，迄是族群，啊若族搁较济啊。啊，所以这人大家做伙伫遮，语言无共款，思想背景无共款，所以你爱享受彼此的不同，你才毋是容忍就对啦。你爱享受无共款。多样性吧，咱讲生物多样性，哇，一个海底吼，逐项拢有，你袂感觉足水的。啊，若逐项拢共款，啥啦？咱无爱去，较无爱买迄个机器做的物件，机器做的逐项拢规格拢共款嘛。像手工遐贵，因为手工我逐摆做出来，拢无相像。上帝就是爱咱有差异嘛，啊，差异你爱享受，毋通忍受吼。第二就是讲上帝爱咱合一，毋是化一啦。合一的意思是讲，就是拄仔讲包容接纳，但是化一就是讲袂使无共款的。咱就安尼排队，吼，啊遐军队咧排队，吼，我恁阵咧做兵的时阵，你正站好，哦，安怎呢？迄个班长若较搞怪吼，摕一条线来甲你量，你的下吼下头前爱逐排规排拢直，袂使较头前也袂使较后壁，吼，迄叫做化一啦。啊，合一是讲有无共款袂要紧。我包容你，你包容我，啊，所以为着合一，咱毋通互迄个差异来分裂就对啦。迄个差异本来就伫咧，就对。你爱享受伊。第二，你的期望爱合理。你对咱这个团体吼有一个期待，但是毋通期待甲超过人做会到的啦。啊，这咱对咱基督徒真重要哦。伊安怎讲呢？咱圣经来讲，咱讲一间理想的教会就安怎，但是你若甲你现实的教会比较起来，哇，差真多啦！坦白讲，这是事实啦。意思讲，圣经一个模范的教会，哦，一项拢摆啊足好势。但是你看咱的家己教会，哦哟，啊差遐济。但是咱常常犯一个错误，是安怎呢？你讲啊，我看圣经内底教会遐尼啊完美，哎呀，阮的教会这也歹，迄也歹，啊牧师也无教教啦，啊中职也无遐认真啦，啊你就感觉怎失去信心，还是讲怎失望？安尼是毋对的。是安怎呢？伊讲教会无完美，但是咱搁较多爱因为安尼爱教会。兄弟姊妹，讲啊汉白，你的兜你有满意无？你的家庭讲啊，阮足完美的，哦啊，逐项拢足好的，无啦，就是有欠缺，毋得需要你。我的家庭要互伊完美，是我爱付出嘛。咱的教会嘛是共款，因为无完美，但是咱爱热爱咱的教会，毋通因为讲我的理想遐悬，啊教会做无到遮，哎呀，这无效，这无路用，这无路用。有的人一生拢咧找教会，找无啦。因为要找一间完美的教会，都无即种物件咧存在无存在啦。啊，一生讲咧找好教会，咱有一句足咸的话，就是讲我咧找一间完美的教会，但是有人就甲你讲，啊，就是你即摆才无完美啦。安尼意思知影吼？你若想讲我要找一间教会来加入，啊，就是因为你即摆才会无完美，安尼什么意思？是逐个人拢无完美。啊，就是无完美中间要超出圣神互咱的完美嘛。所以呢，请会记咧吼啊，教会呢啊，虽然呢啊，是咧，教会虽然是无完美，但是呢，咱较无理想，但是煞批评现实，这毋是你熬啦，这是你无成熟。一个囡仔甲老爸讲：“爸爸，啊是啦，阮同学因老爸拢开面子，啊你来无开。”兄弟姊妹，这就是无成熟嘛，无了解老爸趁钱艰苦嘛，条件无共款嘛。啊，所以你若是讲嫌教会，就表示你无成熟，因为你徛伫边仔咧看，你都无加入伫即个团体做伙经营嘛。啊，所以屈就现实，无认真去追求理想。啊，确实一种安怎讲安逸自满，意思另外一个角度啦。啊，教会歹，啊，都互伊歹去烂啦，规日都
就罔过就好啊。安尼表示讲你嘛真自满，你都无想要认真，所以嫌嘛毋好啊，看无伊的歹，啊无要拍拼嘛毋好。所以安怎讲呢？成熟的基督徒就是安怎知影伫即两种中间，你要哪去拍拼？我心内有理想，但是我处的即个环境，我处的即个教会，哎哟无完美。啊，我有任务啦，我有任务，毋是该放的，我过来找一间较完美的安尼。好，兄弟姊妹，咱若甲列落去吼，你也是张单，互你写讲教会有啥物缺点，你讲写落长哦。因为教会有真长的负面清单，但是爱记咧。真清楚，咱的教会是一群罪人组成的，什么意思？咱若是毋是罪人，就免来教会啊，安尼对毋对？你都已经到天国就好啊。就是因为咱罪人，毋得需要伫教会造就，需要听道理，需要来谦卑认罪。啊，你若完美吼，毋免进来教会。啊，所以毋免逃避，彼此和好。就是卖用更较坚强的品格，更较深刻的团契相交的道理。意思讲，咱承认家己的不足，我欢喜受造就、受栽培。毋则头前咱讲的，我要经营一个好的群体，都要用这个办法吼。咱一个出名的神学家叫做潘霍华牧师，啊，这是二次大战的时代，吼啊，伫德国的一个出名的牧师，伊写一本册叫做《团契生活》。伊有一句话啦，吼，甲拄则讲的意思同款，讲咱愈早放弃教会需要完美，才会当听的即款思想梦想，你就愈早会当放弃的伪装就对啦。因为咱承认无完美，毋得需要稳定。啊，若你完美就毋免靠稳定啦。就是咱人需要稳定，因为知影咱的教会是无完美的。所以每一间教会拢有咱挂一个牌啊，什么牌啊？来讲，你若是完美的人士，毋免入来，吼，毋免申请入会啦。阮即个所在，敢若承认家己是罪人，需要稳定、需要进步的人来设的。兄弟姊妹，安尼有理无？即个潘霍华牧师伊写一本《团契生活》，是足经典的册，到即阵还阁有人咧读，已经几10档啊！吼，兄弟姊妹，第三个是选择鼓励。选择鼓励，毋是批评。上帝警告咱毋通彼此批评、比较甲论断啦。所以你批评其他的信徒，凭着信息甲诚心所做的事奉的时阵，你就是种搅扰着上帝的工作。意思讲，咱伫教会内底有影，你有真侪代志看了，安尼无满意，但是你请会记你毋通论断、批评、比较，因为即个部分是上帝的工。你敢若用祈祷。用劝勉，用鼓励，毋是用批评，啊，甲人笑，甲人批评，甲人论断，因为这你干扰着上帝的权柄啊。所以有一句话真有意思，伊讲，咱有啥物权利人批评的别人的奴仆啊？只有伊的主人上帝才会当决定伊的所做是对甲毋对。所以毋通越权啦，超过上帝的权利。所以兄弟姊妹，讲当咱批评其他的信徒的时阵，批评咱的同工，批评兄弟姊妹，你就有4项负面的事发生啊。第一，你批评一个出来，你甲上帝结连就断去啊。你无法当甲上帝真好的交陪。第二，暴露你家己的骄傲，甲缺乏安全感。你想讲我批评了，啊，就是你无代志吗？其实可能是因为你引起的呢。第三，你会遭到上帝的审判。第四，你因为批评论断，就伤害教会团契的生活。第四，拒绝听遐闲话就对啦。教会上惊就惊讲遐闲话，讲遐有诶无诶安尼，叫做搬弄是非。因为你毋是问题的当事者，谁啊你要讲这？你也毋是问题的解答者，谁啊你要讲？所以基督徒真重要，有诶团契、有诶小组，大家签一个约，讲我拒绝讲闲话。你甲团来团去吼，你就是是非人就对啦。讲人是非，家己就是是非人。而且教会定定咧提醒，一旦落入这个活道内底、魔鬼的引诱内底，这间教会就破起。所以，若是听教会，你就毋通听闲话。哦，迄闲话吼，偌厉害，你敢毋知影？咱无听讲，啊，一支鹅毛煞变一只鹅，
安尼。啊，所以这个代志，法利克牧师讲一句话真有意思，讲你听婴仔话，就像你讲摕到遐偷摕的物件、赃物啊。你知影你收取赃物有罪呢？啊，你若听落去，你嘛甲伊共款罪啦。吼，我查啦是查啦，掠来爱关，你甲人收赃物，你嘛爱关呢，共款有罪。这是一个真强烈的这个提醒。第五，咱要处理这款的内底的错误，咱都要用上帝的方法，不是用人的办法。讲伫冲突的中间，人有别人讲，是讲斗的意向。比如我一个委屈，我就试过找人讲吼，迄我安怎，咱拢会习惯安尼嘛吼。你会要甲人讲你的心声啦，但是呢，你却用唔敢讲，用疼心甲当事人直接讲，这是咱人的人际关系上大一个困境。我感觉我家己嘛，这个困扰，就讲明明伊都唔对，我都歹势去甲讲。但是讲啊，若要解决代志，坦白，因为咱的主的内底也无有啥物款利害关系，我坦白甲你讲，拄则吼，你讲迄句话实在是较无好吼。啊，我感觉听了足艰苦，解决都无代志啊，无解决会负人啦。啊，所以呢，会互代志搁较歹就对啦吼。啊，所以咱若是有拄着这款事的时阵，直接甲当事人讲清楚、讲明白。因为耶稣甲咱勉励，马太福音18章17节讲，甲代志带到教会去，这个人若犹原唔听，你就甲当作唔是基督徒啊。所以表示讲，圣经内底有真侪标准的记，咱奉主的名来甲考劝、来讲解。伊若唔听，耶稣讲哦，你就该当作唔是基督徒，因为你无下这个基督徒的标准啦，因为你无愿意听，无接受官兵就对啦吼。最后兄弟姊妹，就是讲，一个教会拢有牧者甲领袖。你若是要互这个教会和谐，你都要接受、支持你的牧者甲领袖。因为世上无有一个完美的领袖，但是上帝把这个责任放伫伊，所以现在牧师就任的时阵，都爱换手，啊，都搁爱誓约咧。因为上帝将这个权柄互你啦，啊，所以呢，咱有得到这个权柄甲责任来维持教会合一。所以呢，牧师有任务，长老有任务来维持教会合一，所以这个责任就来啊。因为你都要面对众人嘛，有正有负的啊，来去中间，人往往爱要求牧师甲长老做甲完全面面俱到，大家都欢喜。逐项拢抹面上面光，啊，拢无代志，你也满意，我也满意。这法利科牧师讲这连耶稣嘛做袂到。唔对就是唔对，那会使你也好，我也好，大家拢好。唔对就是爱坦白啊，爱承认，爱悔改啊。吼啊，我伤过骄傲，你都爱较收敛啊。啊，所以这是咱讲牧者歹做就是安尼啦。我伫高雄咧牧会的时阵足侪会友拢讲牧师啊，较忍耐哈，因为阮阿爸个啊，一人一个声，你要听会落啊。啊，听上帝的声，啊，正人的声，就是讲骑驴吼。啊，父子妻离啊，这也唔好，迄也唔好。有时爱你做这，啊，若做这就袂当做迄啊。啊，这问题就是讲，你有听上帝声无？圣经牧者真明确的指示，就是讲，爱避免争论，用温柔教导这反对者，不断祈求伊能改变，境界遐爱修正正义的，追求合一。这圣经内底明确在讲。你若注意看保罗的批，因为伊逐张批拢是要处理教会的代志嘛，所以你也甲保罗讲的物件拢吸收落去，这话牧师就免搁加讲啊，因为这拢讲啊真清楚。所以兄弟姊妹，牧师毋是讲徛伫这个身份要甲咱讲，是讲像法利科牧师伊嘛感觉伊的教会真重要的就是这，伊讲咱来尊敬照顾咱的领导者，你若尊敬，你若顺服，你就会保护咱这个团体的生活。你若无尊敬，这个教会就经营不落去。所以牧师甲长执需要咱的祈祷、鼓励、珍惜甲疼心。因为圣经命令讲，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2到13节讲，应该敬重迄个劳苦的领导者，就是伫主的内面治理恁、劝诫恁，用疼心来尊重因。因为这是一个属灵的处事就对啦。啊，当然有一天牧师毋是做牧师啊，换别人，你嘛是共款来尊重，因为这是一个
属灵的官兵的处事，长老你选伊出来，你就愿意听伊的指导，你毋则是一个重要的这个合一的处事。所以负起保护甲推动教会合一的责任，全力来做，上帝就会欢喜。伫军讨中间，兄弟姊妹，咱来定来讲，咱毋是讲我，也是讲阮，毋是我的，阮的毋是我的。好，迄个个人甲群体的观念是足清楚的。这间马鞍山教会是一间合一真出名，互人真尊重的。因这个华里克牧师伫这个洛杉矶南平的这间教会叫做马鞍峰教会，好 ，Shadowback。哎呀，那因的会友拢要入教会哦，爱写一个签约哦，签什么约？讲我极力要保持教会团契合一。意思讲哦，我先讲的哦，你有签约，若假使你违反，我有资格讲无你就毋通伫咱教会，因为你是破坏合一嘛。所以讲一间教会，一年几啊千人信主，拢未分裂，拢真合一。咱的教会，咱嘛家己自我肯定讲，咱富强教会43年来拢真合一。就咱大家知影，我爱节制，我毋通成做一个破坏者。所以人人拢真需要彼此相听。发现讲一间真诚相听的教会，一个用听相结合的教会。这华里克牧师讲这句话，讲你门锁的吼，人大家小济要入来。若无吼，这间教会无听、无热情、无合一吼，你门拍开哦，人行过拢毋啊。迄甲咱咧去食迄种出名的店共款，我这间店装潢足水，内面的物件吼，搁冷搁咸搁无好食。你较水，人无人要入去啦。你甲看，有诶迄店吼，迄单吼也无清气，也无话，无热水，大家都排队咧。因内底好食嘛。兄弟姊妹，咱的教会，看会当讲门关的人小济要入来无？因为内底有听，我足爱，这是我人生上需要的。所以最后罗马书14章19节甲咱勉励讲，所以咱要极力来出力伫和睦的事和团契成长。兄弟姊妹，讲起来这个话，改成真咸啦。其实你毋通误会牧师讲，你见怪咱无安尼做，是这个团契人生上重要的这个道理。咱若知影，以后就免想讲啊，对不对？大家拢了解，爱合一啊，我爱谦卑啊，我爱尊重，爱礼貌啊，这个物件就是咱一个基本的就对。愿主赐福咱，